法务部的人权教育计划即摆参长美分歌戏团来合作，用台语伴歌戏讲人权两公约、转型正义等等的人权议题。你为着别人的权利，你去替因争取，结果你看你即摆的下场，安尼敢真正有价值？真有正义感的主角金元宝，发表誓互官府姜碧丽开家园，勇敢站出来发声，维护人权，说害家己有规矩。法务部的人权教育计划，即摆参长美分歌戏团合作，推出戏出《毛壁鬼》，用台语甲本土传统歌戏来讲现代的人权议题。互足侪老大人、士大人啊，甲囡仔，大家都会当来欣赏，不但会当了解到咱人权的意义。嘛会当看到咱足优雅的这个台湾的歌戏。长美分表示，用台湾传统文化来讲人权两公约、转型正义者的人权议题，通提高民众对这款议题的接受程度。长美分歌戏团这几年也一直创新，用传统歌戏来讲亲像同性婚姻、性别平等这款现代诗。阮的这个座右铭吼，就是这个新传统创新剧。伫咧去年的这个《明游记》帝王之宴，伫咧帝王之宴内面，咱讲的其实就是男女平权的问题嘛，或者是搁较进前的这个英基母语内面，迄当阵这个法令还未通过，其实阮就讲到同婚的问题。毛壁鬼3月23、24伫台湾戏剧中心免费演出，3月7开放领票，就随互民众抢了了。法务部表示，因会甲表演录影透过网络来放送，也会参长美分歌戏团讨论巡演计划，互更较侪民众看到。记者郭文社桂林台北报道。